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懒。你说这 G7以前是多牛气哄哄啊，感觉全世界都得听他们的。可是现在呢，影响力是越来越不行了。但奇怪的是这个印度那边对 G7的那个热情是蹭蹭蹭的上涨。特别是那个莫迪老仙儿，那真是 G7的铁粉呀，一喊就到，一到就喊，连续去了5次峰会了。去年在意大利那个峰会莫迪就直接站在 C 位德国和日本2个大哥夹着他，那照片一出来印度人可就炸锅了，激动的不行就差敲锣打鼓了。哎呀，我们印度现在是世界中心啦，印度影响力杠杠的，所有国家都得靠边站。I'm very proud being Indian because now India is going to be superpower in the world. So much, so confident and so proud of being an Indian. Very proud. I'm Indian. Proud finish. Jai Shri Ram. India is very rich Rich people is Gurgaon. Good city. 你听听，这话说的都快上天了。结果呢，今年加拿大办 G7峰会居然没有邀请莫迪。这消息一出印度人脸都绿了。路透社都报道了，南非、乌克兰、澳大利亚都收到邀请函了，就差莫迪的了。那为了这张邀请函印度外长苏杰生那是放下了身段，赶紧给加拿大外长安妮塔·阿南德打电话，想修复一下关系。这阿南德还是印度裔移民呢，算起来也算是莫迪老乡了可是老乡归老乡人家可没给莫迪面子。加拿大政府对印度的态度还是硬邦邦的。现在都6月6号了，眼瞅着6月15号峰会都要开始了呀。这个印度盼星星盼月亮，就是盼不来那张邀请函。印度新德里电视台也开始找补了说这个莫迪可能是主动拒绝了G7峰会。哎呦喂，这话说的真是此地无银300两不管这个印度人怎么给自己找台阶下这事儿就是狠狠的打了他们的脸，伤了他们的自尊心。你说说这个印度人那就是爱面子呀。从以前尼赫鲁说的有声有色的大国，到现在的世界中心国家，这骨子里就透着一股虚荣劲儿。印度原本以为自己参加 G7峰会那是理所当然的事儿跟加拿大那点小矛盾根本就不算啥，毕竟印度这么重要嘛。但其实这个邀请权限根本就不在加拿大手里，就像这个 G20 峰会邀请其他国家参加一样，主办国只是负责发邀请函，真正决定邀请谁的是 G20 说了算的。G7跟 G20 不一样，那 G7的老大是谁？是美国所以表面上是加拿大跟这个印度的关系不好，实际上是美国跟印度之间有点不对劲了。这印度人不敢骂美国只敢对着加拿大一顿痛骂。真是柿子尖软的捏你看那个贾康吉在网上跳着脚的质问加拿大为啥不邀请印度，还拿印度的 UPI， 其实就是他们的电子支付系统说事儿说现在这个尼泊尔啥的有6个国家在用。 Earlier this week, I was on my way to the Delhi airport. There was a lot of traffic. At one point, the car stopped. On the roadside, I saw 2 vendors. One was selling fruit, the other was selling coconut water. What caught my attention was not what they were selling, but how they were selling it. Both had a QR code prominently displayed, and every single customer walked up to them, scanned this QR code and paid for their purchase, every single one of them. To me, this is a picture of today's India. It shows 3 developments. Number 1 is financial inclusion. Both the vendors had a bank account linked to their mobile phone. Number 2 is internet or mobile penetration, what we call digital India. It was 15% 9 years back. It's 48% today. And number 3 is the airport traffic. It just keeps swelling even though we are at the receiving end. We see what it shows. From 67 million 9 years back to almost double now. To me, these things signify the path that India is on. 印度媒体就把它吹得天花乱坠说全世界都在用比中国的还先进。印度的二维码支付现在国际化了，全球都可以使用。优秀。去年马克龙去印度，这个莫迪还在这个夜市里给他炫耀了一把这个扫码支付。马克龙为了卖阵风战斗机也是装出了一副很惊讶的样子莫迪那得意劲儿就差说一句没见过扮小鬼。所以在印度人看来G7峰会不邀请莫迪那简直就是天理不容以后你们都别想用 UPI 了。还说这个印度都超过日本成了世界第4大经济体了，你们是不是嫉妒印度你看看这话说的真让人哭笑不得
G7这次不邀请印度啊，原因其实蛮多的啊。像首先第一，这个印度的情报部门在加拿大境内啊搞了好几次谋杀案，被杀的都是加拿大的公民，还是锡克裔的。还有第二，这个特朗普以前就说过啊，印度对美国征收很高的关税，还从美国赚了很多钱，是个坏国家。还有第三，特朗普还觉得啊，苹果这些美国科技公司啊，应该离开印度，把这生产线搬回美国去。第四呢，这个加拿大国内的锡克裔群体啊，特别的反对莫迪访问加拿大。加拿大政府啊，就算想缓和关系啊，也得先考虑国内的政治问题啊。还有第五啊，这个印度在俄乌问题上是两头吃好处啊，利用拜登的糊涂当起了俄罗斯能源的二道贩子。特朗普早就看穿了一切，印度占的便宜啊，不就是美国的便宜吗？还有第六，这个印巴空战，印度啊已经证明自己是个草包了。西方国家本来还指望着它能对抗中国，结果呢被巴基斯坦按在地上摩擦。中国的实力比巴基斯坦强多了，还能指望印度干啥呀？这2019年左右，特朗普政府邀请印度参加 G7 峰会啊，是因为这个美国搞了个什么印太战略，需要印度来增加对中国的压力，所以就有了美日印澳四国安全机制。拜登时期继续邀请莫迪，那是因为美国需要对这个俄罗斯进行外交压制。印度是俄罗斯的传统合作伙伴嘛，这为了得到西方的认可莫迪还不得不去了一趟基辅，给这个拜登一个交代。现在G7对印度这么冷淡说白了就是这个印度没啥利用价值了。可悲的是印度自己还看不清形势，还以为自己成了西方工业集团的重要一员了。自己的工业制造业是什么水平，印度早该照照镜子了。这G7就是一个富人俱乐部，每次开会都是觉得自己是世界经济的指导者，其他国家只能乖乖的听话。但是随着中国崛起，G7对全世界发号施令的地位那是直线下降了。G7对抗中国力不从心，所以这个美国从2018年就开始琢磨着扩军，搞了个 G7+N 模式。印度呢就把这个 G7+N 模式改成了 G7+印度模式，在国内一顿宣传搞得印度人都以为自己马上就要变成 G8了。但不管印度怎么配合这个G7，它永远都不可能成为G7集团的一员。一个发展中的国家，你不想着怎么努力改变自己的落后面貌，就想着往富人区俱乐部钻，被踢出门那不是迟早的事吗？G7开会都讨论啥？永远都是讨论那个不在场的国家。中国现在要是没了中国，G7都不会说话了。G7以前也是邀请过中国加入，最积极的时候是1999年到2006年，不是G7+N是希望中国加入，成为其中的一员。G7领导世界，美国领导G7，西方工业国家的意思就是承认中国有资格在餐桌边上得到一把椅子，一起瓜分全球的利益。但前提是中国要服从西方制定的所谓世界秩序，接受角色安排别想着挑战美国。有了中国的加盟，G7就能提高自己的含金量，增强对这个世界的经济啦、贸易啦、金融的领导力。但G7就像是舞厅里的小姐姐嘴巴呢是甜言蜜语，眼睛呢却盯着你的钱包，等你没钱了他们就马上翻脸不认人了。对于G7的热情邀请2000年7月20号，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朱邦造就回应了，中国没兴趣参加这个7国集团，还强调了联合国在国际事务中的作用是不可替代的。2001年G7呼吁中国先成为观察国，说中国是G7扩大的首选国家。2002年6月27号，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刘建超再次表示中国没有兴趣参加7国集团，但中国愿意跟成员国沟通合作。中国的态度这么明确，G7反而更卖力向中国挥舞着小手帕。这个中国非常的清醒，如果中国加入G7我们就会在很大程度上失去了自主性，而且跟第三世界国家就疏远了，我们跟他们玩不到一块儿去。俄罗斯就是个例子这叶利钦被拉进了G7，得到了啥年年被叫去灰头土脸的接受批评，这批评完了再施舍一点贷款给你。2014年克里米亚事件一出，这个印度呢，他觉得这个中国拒绝G7集团真是他的大好机会等印度终于在2019年等到了邀请函，然后就屁颠屁颠跟着跑，摆出了一副虽然我不是五大善人，但是我快要变成G8了的高的样子。
G7加根啊，本来就是个阴谋啊，他们就是想取代联合国。世界上清醒的国家都能够看穿，除了这个印度，还有韩国。G7峰会啊，早就偏离了经济主题，成了什么美国拉帮结派的工具。这说明这个美国啊，它已经没有能力跟中国单打独斗了。那既然是工具啊，这印度就是可有可无啦，顺手的时候用一用喽，不顺手的时候就扔一边喽。现在好了，加拿大把门一关，印度连成为 G8都没希望了。离G7峰会还不到10天了，这事啊，估计能把这个印度人啊给纠结死。既想硬气的表示拒绝，心里啊又盼着加拿大突然来牵他的小手。要不莫迪再搞几个宣讲团，讲一讲自己是如何狠心拒绝、苦苦哀求复合的加拿大？就印度这个样子啊，能有什么出息呢？好啦，今天视频就到这儿啦，我是小懒，我们下期再见。